就好吼。伫咱的酒杯内面吼，酒杯内面。仁爱是后宽容，歌有慈悲，听是无怨妒。仁爱是无夸口，无偏颇，无惊见笑的事，无求家己的利益，无乖乖想起，无一定快乐的快，所以我的心意，万事相信，万事忙，万事吞吞，万事爱吞吞，也我袂无去。仁爱是我宽容，歌有慈悲，也是无怨妒。仁爱是无夸口，无偏颇，无惊见笑的事，无求家己的利益，无乖乖想起，无记得别人的歹，无欢喜不己，只欢喜一己。万事我用万事相信，万事忙，万事吞吞，万事爱吞吞，也我袂无去。无求家己的较接落吼。无求家己的利益，无乖乖想起，无记得别人的歹，无欢喜不己，只欢喜一己。万事包容，万事相信，万事忙，万事吞吞，万事爱吞吞，也我袂无去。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好，讲咱的这个音响吼，若无办，牧师若无来吼，这台煞无人晓创吼。来。包括互伊有一机会通读书吼，来，今仔日呢，咱要对圣经出来第6章1节到13节来想一个题目，叫做上帝的呼召吼。今仔日这个时间会选择伫遮，是你家己来，还是人叫你来，还是人强迫你来的？人招你来，请举手。有人招你来，几位人招你来吼，好 ，OK， 无要紧。有人甲你压来，强迫你来举手，无吼，无人甲你强迫你压你来，所以拢家己自愿来对无？拢是家己欢喜来的啦吼，欢喜来这个所在参加教会的礼拜吼，所以咱是自愿来，这足重要哦，这足重要。上帝创造人类，就是互人有自由意志会通选择，有自由意志通选择。所以伫咱的人生的中间，咱做一机会，咱爱家己决定，家己要创什么货，家己要做什么款的代志。这是人，所以作为人足重要的一个价值。
嘛古咧，嘛古有一种民族，有一寡人民，伊的人生的生命，伊袂使家己决定伊的命运，伊的命运是人咧替伊决定的，人咧替伊决定的。所以，咱看讲出埃及记，这是以色列百姓，以色列人去到伫埃及做奴才做偌久？做430年。哦，所以圣经你若伫读的时阵吼，我一直咧想讲吼，伫追求台湾独立建国运动的朋友，我真以来因去读一本圣经做大本啦吼，但是我咧讲一本是讲出埃及记，一本册就好，细细本，啊当做你莫当做讲啊，这是圣经是基督教的物件，你先甲当做咧看历史故事，先甲看，你会当伫内底发现足侪物件，甲咱足共的啦。以色列百姓伫埃及430年做奴才，430年做奴才，足侪代志到尾因家己毋敢决定啦，因家己袂晓决定，就亲像台湾人，咱台湾有400年史，其实有历史有记录300多年，台湾人过去的历史，咱有时嘛袂当决定家己要创啥呢？西方啊来来，甲咱统治。咱变做人的奴隶，咱叫做殖民统治主，咱殖民地。葡萄牙郑成功，日本人来，咱就变做日本人啊！就爱学语啊，就爱学日本名，所以较早拢一寡名叫啥？叫名库啦吼啊啥物库，吼啊啥物送安尼吼，咱爱学日本人的名，啊中国人来咧，咱个变做中国人啊啦，连。咱家己要决定做啥物人，你都无迄个自由意志。所以创世纪圣经的内面最重要的一个物件，基督教信仰是安怎？在帮助一个人，你爱选择，这是最重要的。你选择你是要做奴才，还是你要选择讲我家己有自由意志，我决定我要创啥物货。这段时间，老师对228咱的教会成立到今啊，我常常嘛咧思考一个代志。我咧思考什么货？我咧思考是安怎？啊，上帝较会互我来这个所在咧做牧师啦，真奇怪。一寡朋友拄着我讲，啊，你即摆咧创啥？我即摆叫做鸡头牧师。伊讲啥物鸡头牧师？我较早吼伫南部若台北咧抗争，阮就起来抗争，起来为了追求台湾人的民主自由。所以人都讲恁这牧师吼，自己教会无要顾，拢咧伫鸡头咧踉啦。但是迄阵毋是真正鸡头牧师啦，迄阵还佫有伫教会咧牧会嘛，对无？教会牧会教会会支付我的社礼啊，大生活嘛无啥问题啊，无有讲有自己讲，真是变做鸡头牧师种来即个所在伫鸡头，甲咱兄弟姊妹伫即个所在，咱形成一个教会起来。有时我家己嘛想即个问题，你知影？我嘛是前日想讲，上帝到底你是爱我行什么路？你是爱我做什么货？这中间就牵涉一个足重要。有时你若问蔡教授讲，蔡教授，你这去做教授好好嘛？你无代无志你来舞鸡头舞到红外80几万，一场3万，你就甲你发。发钱是搁另外一个事哦。毋知当时要去摆农仔来找，敢毋知影啊？教授人别个教授他也无爱安尼，是咱蔡教授就爱安尼。别个牧师是无爱像牧师讲，伫即个所在街头做牧师，住教会就真好，是来即个所在，咱来蔡明院长咯，过去做部长，咱即摆嘛是甲咱坐伫即个所在，做伫遮咧服侍咧礼拜。我相信每一个人后壁面拢有无共款的历史。今仔是你会坐伫即个所在，咱别人查某人住厝好势好势，家庭顾好对无？来即个所在，参与伫啥？公道互台湾人民，为着台湾的民主建国在拍拼。是啥物力？啥物种力量催逼对逼你来安尼做？咱圣经内底有一寡启示互咱。今仔牧师要用上帝的呼召，啥物叫做呼召？呼召就是讲上帝经着你，经着我，经着蔡教授，经着咱邱文教授，经着咱蔡明县长老，经着即阵人。经着校园教授，上帝甲咱拣的，较有对。台湾的宗教，台湾的民间的宗教是啥？是人咧选神。
对无？我来拜一仙，啊，一仙哦，可能拜拜讲啊，也无保庇，也无平安啊，啊，搁换一个，人会当选择神，对无？哦，当然你讲啊，基督教信仰敢是咱来选择神，咱来选择信耶稣，当然迄是一个过程，但是另外一个搁较重要的是。